这两天我一停车就闻一股像烧的那个味儿，烧焦糊啊，这这没到那程度，就是特别热那种，干热那种味儿。我觉着，看这块儿是不是漏水？然后我觉得可能亏水，这里边没水。然后这里边呢，我挺闻着特别烫嘛，过来也感觉热气，但是摸这个是凉的，我觉得肯定是缺水，所以我买了一些这个蒸馏水。刚才去超市，压着它，慢慢的别让它喷气儿。拧在这儿，它没出气儿。那时候我去买水的时候凉了一阵儿了，就拧在这儿，这里边确实亏水。很表吧，看着正常，所以我觉得它那个温度那个感应的那个位置是对的，就是那个感应器那位置不太好，其实看不出亏水来。你看这，哎呦去，都没了这水，这一桶都快进去了。那这一桶全倒进去了，这干烧啊，这等于是，这是干烧的味儿。这是不是哪漏水啊？底下的现在没有流水地儿，全干了。这第二桶，哇，那闻的那味儿就是特别干，看来这水全部用光了，烧干了，快满了。盖回去，得压着它吧，这样行了。我把剩的水倒在这蓄水罐里边，它因为它凉的时候还会吸回去。多的时候就能溢出去，凉的时候能往回吸。这是漏水吗？没有。这个水位还行，在这个位置。